法治进程。今日说法，独山桥上的离奇事故。人身上的痕迹是属于人与车辆的轮胎发生的碾压的痕迹，并不是说正常的那种碰撞了，然后再摔倒再碾压。是飞来横祸，还是另有隐情？我跟八戒以前是男女朋友关系。突发的意外是蓄意碰瓷儿，还是驾驶操作不当？有可能就是想到我这里敲这样的钱，一下子跳下来了，然后就直接跳到我这个车子前面。独山桥上寻真相，今日说法即将为您播出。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浙江省云和县的城乡结合部有一座桥叫独山桥，过往的车辆行人很多。2016年3月13日，这里发生的一起离奇的事故让警方大伤脑筋，他们试了很多手段去调查，但案件的真相依然是云里雾里，让人无从得知。2016年3月13日，浙江省云和县交警大队值班室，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响起。在云和县独山村一个独山桥的附近，那里是一个三叉路口，一辆大货车把一个行人撞了。交警王朱静立即和同伴驱车赶往事故现场，事发地点是在云和县城乡结合部的独山桥，肇事车辆的牌号为赣E55755，是一辆中型自卸货车。交警赶到的时候，肇事司机就在旁边。肇事者是云和本地人，大概50来岁，有10来年的驾龄了，开的一辆是中型自卸货车。伤者已被送往云和县人民医院抢救。好，现场勘查完毕后，我们就赶去医院看伤者情况。但随后就传来了不幸的消息，伤势过重，抢救无效，受伤者死亡。死者张川敏，男性，福建人，云和县的打工人员。家里面只有一个老父亲，其他就没有人了。他没母亲没有了吗？母亲从小很小很小的时候，听说就已经离家出走掉了。那么母亲也从来不管。听说交警队这个事情发生以后啊，通知他母亲，那么他母亲也说他不管这个事情，他跟他没关系。张川敏的家人表示，平日他们和张川敏都很少往来，最终他的父亲全权委托当地的律师来处理这起案件。肇事司机他是没有受伤的嘛，他是在现场等我们交警到达的，我们到的时候就进行了酒精测试，经测试是没有饮酒。肇事司机叫曹书亮，1968年生，本地人，是一名老司机。因为当时雨是一个雨天嘛，然后痕迹不是特别明显。车辆本身以及马路上留下的痕迹是判断分析事故原因的重要依据，自然不能放过。因为当时雨是一个雨天嘛，然后痕迹不是特别明显，但是也可以隐约的看见一条刹车印。跟受害者的衣物上面有地面碾压那种痕迹。交警仔细检查肇事车辆的每个部位，尤其是车头部分。他们发现了一个罕见的细节。通常来讲，人是处于直立状态与车辆发生碰撞，那车辆上或者人的体表上肯定是有相应的碰撞痕迹的。但是这个事故我们就比较稀奇了，当时我们一到现场，我们就仔细看到了他的车辆车头部分，然后及车身都仔细经过勘查，但并未发现明显的碰撞痕迹。交警把肇事车辆的车头部分前前后后查了个遍，没有发现任何碰撞痕迹，这就怪了，难道是痕迹过于细微，人的肉眼难以发现吗？我们和法医一致认为，人是应该是没有明显的碰撞痕迹，人身上的痕迹是属于人与车辆的轮胎发生的碾压的痕迹，并不是说正常的那种碰撞了，然后再摔倒，再碾压，并不是这样的。车头最前端没有任何碰撞痕迹，死者的身上
却有碾压的痕迹。交警由此推断，这个人不是被车撞倒的。出现这种现象最大的可能性有两个：一，这个人早就躺在路上了，车开过来之后他躲闪不及；二，这个人是自己走过来主动趴到车底下去的。那当时出事儿的时候情况究竟是怎么样的呢？我们来听听肇事司机是怎么说的。那天中午我是在小顺吃的午饭，吃完午饭后我开着自己那个中型的自卸车，大概是1:10左右，然后开到那个独山桥的那地方。肇事司机曹书亮回忆，那天下着小雨，他的车速度不算快，当他驾驶着货车开上大桥的时候，突然看见桥栏杆上坐着一个人。当时是脸是朝里面的，刚好正朝着我的车子的方向。当时曹书亮没有在意，不过看到有人，他还是下意识的做了一个动作。稍微减了点速，然后是往车的往道路的中间靠了一点。一开始当时是30公里左右，然后是看到他坐在桥上，又点了一下刹车，然后是大概是20公里左右。曹书亮说，当时他把车速刚刚减下来，接下来发生的事情他完全没有料到。他是一下子跳下来的，然后就直接跳到我这个车子前面，我就立马踩刹车，然后立马打方向，但是离他的距离差不多就有5米左右，当时就是已经来不及了。事故发生后，曹书亮赶忙停了车到路上查看情况。你感觉到你碰上他了吗？当时是车子是就是猛打方向，然后就是刹车，然后就是没感觉到碰到我这个车子的前面。等我车子停下来的时候，感觉到左轮有点碰擦。但是这个是他一面之词，我们也当时也是只是一个先，我们只是一个做一个参考，后面还肯定要需要调查。肇事司机的说法是否属实，能否通过调取监控来了解事件的真相呢？现场就是那个路段是一个没有监控，然后周边也没有是其他的像商铺啊小店之类的，也没监控。没有监控，肇事司机的话是不是真的呢？交警在事发地周围调查走访，搜寻目击证人。当时因为下雨嘛，周围也没有什么其他人看见，所以说等于是现场就是一辆车一条路，现场也没有一些很明显的碰撞的痕迹，也没有目击者。对事故的起因只有肇事司机单方的描述，假设肇事司机说的都是真的，那么受害人为什么会突然冲向正在行驶的车辆呢？关于这一点，肇事司机也有自己的猜测。驾驶员因为碰瓷经历过了，像我这个车子又开得不是很快了，他就往我车子往前面跳，我觉得他这种可能有可能就是想到我这里敲诈的钱。碰瓷儿敲诈钱财的现象倒是不稀奇，难道本案的受害人也是一个碰瓷儿的吗？独山桥上的事故在当地迅速传播，许多人在饭后茶余议论纷纷。碰瓷的话，它主要是一个以经济利益为目的的，那么索取他人财物的，就是伪造一个交通事故的这个行为，以得到相应的这个补偿或者是赔偿。很多人认为这起案件碰瓷的可能性很大，不过在法律界人士来看，碰瓷的可能性则微乎其微。发生事故的这个道路，它是一个人车混同的一个道路，那么如果他横躺在那个地方的话是非常危险的，对自己的生命他是非常的一个危险的这个举动，所以说一般的碰瓷的话，它是小范围的，是刮蹭的而已。这种大车，它的刹车系统它是要有一段时的这个距离才能刹住的，那你如果是真的是主动的躺下去，那么它这个危险性是太大了，我个人倾向于是不大可能。如果不是碰瓷儿，那又会是什么原因呢？警方继续扩大调查的范围，虽然在案发地段独山桥上没有监控，但是在距离大桥较远的一个路口，警方发现了一段受害人的视频。那我们从监控上可以看见，他是当时下雨的，一个人在那走，这样
在路在哪个地方走？他当时328省道那边。他是走还是走？行走。行走，下雨天行走。打伞吗？没有，一个人走。对，一个人走。受害人张川民平时住在云和县城的出租房里，案发的地点是城郊的独山桥，两者相距大约10公里。对啊。警方调查，当天一大早，张川民就离开出租屋，向案发地点的方向走去。差不多他走了4-5个小时。下雨天，不带伞，独自一人走那么远的路去大桥上，他到底是干什么呢？我觉得当时是这种情况，我觉得我像我这个车子是开得好好的了，在路上开着了，他就在路边站了，突然跳下来了。然后就像这种情况，要么就是有点心情，有可能是想不开，是什么想自杀。从自杀的这个角度来讲呢，那我们看了这个公安的现场这些照片，还有是检验报告，那么这个我们目前来说，它是不能够排除它有这种可能。案情再起波澜，受害人感情生变。我说我跟他没有和好的可能了，因为我很害怕张川敏，他喝了酒会打我。是否他因此会走上绝路呢？伤口不是很深，是有一点这个伤口。真相无法查明，肇事司机喊冤，赔偿的官司谁来担责？你当初一个人就此决心就要自杀或者离开人世的或者怎么样，这个结论是得不出来的。独山桥上寻真相，今日说法正在播出。自杀，这是一种大胆的推测。如果受害人是自杀，那么货车司机就没了责任。但问题是，就算是自杀，他为何非要冒着雨走4-5个小时到10公里外的一座桥上去自杀呢？这时云和县公安局刑警大队也介入了进来。随着调查的深入，警方发现这个张川敏的履历并不简单。过我们那个等于是前科查询，发现他是以前是因为好像是故意杀人未遂，然后被判了刑。云和县人民法院保留着张川敏的一份案卷。2004年10月，一个姓陈的男子常在别人面前说张川敏的坏话，张川敏怀恨在心。一天晚上，他喝了点酒，随后拿着一把柴刀冲到了陈某的宿舍，向其头部连砍2刀，后被人制止，陈某得以活命。云和县人民法院以故意杀人罪判处张川敏有期徒刑3年，他于2007年10月刑满释放。这件事儿能证明张川敏曾经有犯罪事实，但是跟桥上的死亡事故似乎也看不出有多大的关联。那么案子还有其他的线索吗？接着勘验现场时的一个奇怪细节又引起了警方的注意。在张川敏的手腕上有一道明显的伤口。伤口不是很深，是有一点这个伤口。那么究竟是怎么形成的？实际上公安机关也没有也没地方进行考证。这道伤口是怎么来的呢？有人怀疑这是不是张川敏自己割腕所致呢？我个人认为也不能推断出他是割腕的这种行为，只不过就是这个手腕上有一道伤痕而已。代理律师认为，虽然死者手腕上确实有一道明显的割伤，而且能看出是新伤，但是伤口来历无从查证，并不能说明死者曾经意图自杀。如果说他要割腕自杀的话，他当天也能够完成。自杀的说法无从证实，相关疑点也暂时无法排除，但警方仍不放弃，他们又找到了这段视频。2016年3月9日，也就是出事前4天，有群众报警说有一位男子躺在马路上，影响了交通秩序。警察立即赶到了现场。张川敏是？叫什么名字啊？他是国内一个。你在下去，你在扣什么的油啊？扣小扣的比较快。躺在地上的男子正是张川敏，当时他喝醉了酒。他在马路上任意行走，扰乱交通秩序，最终酒劲发作倒在了地上，还受了轻伤。警察叫来了120，把他送到医院，所幸这次没有酿成什么大的事故。
同样，这段视频确实能证明四天前张川敏曾经喝醉过，但是依然没法证实跟四天后的死亡事故有什么联系。种种迹象让人疑窦丛生，死者还有哪些不为人知的往事？如果他真的有想不开的这种情况之下，那应该说从这有些反常的举动。独山桥上究竟发生了什么？我跟他在一起大概有一年多的时间。独山桥上寻真相，今日说法正在播出。种种猜测无法得到证实，警方继续扩大调查。张川敏从2007年刑满释放后一直在云和县居住，从事安装空调的工作。他周围朋友不多，社会关系简单。大约一年前，30多岁的他第一次交了一个女朋友。通过我们和刑侦一起配合调查，我们发现当事人在事发那段时间感情上好像出现了问题，有可能是已经失恋了。警方找到了张川敏的女友。这个事故当事人呢是我的朋友，然后开车那个人我是不认识的。那你和那个张春敏在一起多长时间了？我跟他在一起大概有一年多的时间。一年前，张春敏认识了当地的女孩芳芳，两人尝试着相处了一段时间，但随着交往的深入，芳芳主动提出他们的关系不能再发展下去了。因为我有点怕他，他喝了酒之后就会打我，所以我就要跟他分开。什么时候提出来分手的？大概是今年年前的时候提出来分手的，是我提出来要跟他分手的。那你提出来之后，张春敏是什么反应呢？他也没有什么反应，就答应了，就说同意分手。芳芳说，分手之后，张春敏一直找他试图复合，为了躲避纠缠，他到了上海去打工，两个人几乎就成了陌路人。但是在出事前一次巧合朋友的聚会上，他和张川敏又见了一面。然后我自己坐车去了丽水，之后在丽水的一家宾馆里，我跟张川敏在一起住了一夜。具体是哪一天我不清楚了。见到张川敏之后他又跟你说什么呢？他还是那些意思，主要还是叫我再给他一次机会，想要跟我和好。分手一年多之后又有了一次浪漫的重逢，张川敏似乎重新看到了爱情的希望。不过曾经的女友态度鲜明，重归于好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个时候她已经有了新的男朋友。这个新男友不是别人，正是张川敏的一个哥们儿。让我跟张川敏要和好，我说我已经跟你们说过了，我说我跟他没有和好的可能了，因为我很害怕张川敏，他喝了酒会打我。芳芳说，自从和张川敏分手之后，她就和张川敏的朋友一个叫八戒的人走在了一起。我跟八戒以前是男女朋友关系。那你和八戒的这个关系张川敏知道吗？张川敏他以前是知道我们俩是男女朋友关系的。八戒和芳芳之前本来就是男女朋友关系，在和张川敏分手之后，芳芳又和八戒再一次重归于好。由此看来，案发之前张川敏经过一段复杂的感情纠葛，这会不会深深地刺激他，让他产生自杀的念头呢？换言只能够反映就是说他们那段时间关系不是特别的好，但是也没办法去确定说他跟女朋友之间的关系不好就会导致他当天在公路里面产生的行为就属于自杀这么个行为。的确，感情变故不一定就导致自杀，但也无法彻底排除这种可能性。警方对张川敏的住处进行了搜查，试图找到些蛛丝马迹。我们和刑侦部门一起去了当事人的出租房内进行检查，发现他的出租房内并没有发现一些像自杀案件他通常会有遗书等一些相关的佐证呢，但是我们知道去他出租房内并未发现这种情况。警方翻遍了出租屋，也没有找到任何悲观厌世或者遗嘱之类的材料。按照一般人的常理来说，如果他真的有想不开的这种情况之下，那么他可能会一些交代啊。从目前来讲，我没有发现这些东西。那应该说，从这有些反常的举动来证实他，就确定他是自杀或者自残，那我们认为他还是证据还是。
如果不是自杀，那么张川民手上的伤口又能怎么解释呢？他这个伤很有可能是安装空调或者干其他活，或者说碰到了什么硬物被刮伤，这个都有可能产生这个刮伤的这种痕迹。这道伤口是自杀所致，还是工作割伤，又或是四天前喝醉酒在街上摔伤所致呢？这至今都无法考证。在警方调取的监控录像中，还发现了这样的一个细节：张川敏冒着雨在马路上行走，有个突然跌倒的动作。这个细节嘛，我们当时就比较难判断了，因为当时是下雨天，我们不能排除说雨天路滑会摔倒，然后马上又有车刚好压过来，也不能排除掉。我们当时经过法医解剖呢，当时的胃袋里面是空的，他是我们据调查，他是早上就已经出门了，等于是到中午发生事故是1点多1点，中间是没有任何东西吃过的，等于是也有可能是会饿昏倒，什么东西都有可能。发生交通事故的过程，他是可能这个人是横躺的，这种可能性是比较大的，啊，比较大的。那么因此呢，从这一点来看的话，就是说行人的过错还是存在的。机动车驾驶员这一边来讲，那么作为高速运转的这个交通工具，它在行车的过程之中，它的安全注意义务也是相当大的。因此从这两个方面来讲的话，我们认为的话，双方都有过错。种种推测之后，这也许是最接近真相的一种判断了，但是事实究竟如何，谁也说不清楚。随后交警部门出具的责任认定书也是这样写的：事故原因无法查清，但是张川敏的家属还是把肇事司机以及车辆投保的中国太平洋保险公司李水分公司告上了法庭，要求赔偿各种损失93万多元。今天我们演播室请到的嘉宾是交通运输部管理干部学院的张柱廷教授，欢迎张老师。你好。这个案件比较奇怪，警方是穷尽了一切手段，但最后仍然不能确认案件发生的真相是什么。在这种情况下，法院判决的时候会考虑什么因素？事实上啊，经常出现啊那个责任无法查明的情况，这个是客观存在的。所以在2004年《道路交通安全法》制定的时候，就把这个事故的认定啊，是改了一下。所以现行的法律，让公安交警出的是叫《道路交通事故认定书》，实际上就是允许公安交警在事故不能查清楚直接原因情况下，只做是道路交通事故认定，而不去做事故的责任认定。对，好，那其实用我们的理解看，就是这个案情的真实的情况是无法被还原和被证实的。对，这时候法院怎么办呢？公安交警对事故的认定，它是一个行政认定，要求公安交警作为政府的行政执法机关，必须要执行啊严格的法治主张，查清楚你就写，查不清楚你就别写。公安交警做啊，查不清结论是正确的，但是到了法院，啊，他是处理的民事责任，啊，他并不去界定这个事故的直接原因，所以在民事责任的认定是一种法律上的责任认定，公安交警的事故认定是一个技术责任的认定。所以这就注定了要允许法院在没有事故认定的条件下，根据已有的其他证据来确定民事赔偿的责任。这个赔偿责任一定是要我们大家注意，跟事故的责任是有所区别的，啊，那么责任清楚了，认定清楚了，跟民事责任可能就一致了。那么如果没有公安的责任认定，那一部分仅仅就是民事上的法律责任，民事法律责任都允许无过错赔偿的。所以这个就啊，大家有了这个知识以后再来理解啊法院的判决就不足为奇了。所以这个案件根据既有证据看，那么驾驶员一方那么有超速的问题啊，那么你这行人一方很显然你不能走机动车道，不能走路的中间，那他根据这双方的
都有啊违规行为的情况看，啊，他不确定跟事故的直接联系，但是啊，框架上看都有过错。2016年11月，浙江省云和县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此案。产生情感纠葛之类，或者说，分手之类啊，可能是有一定的打击吧。但是你说必然推导出一个人就此决心就要自杀或者离开人世的或者怎么样，这个结论是得不出来的。这样的话，我们就觉得，除非要形成一个证据链，那么我们法律呢，应该说还是讲证据的。占用了机动车道，那么他应该说也是有过错的，因为行人嘛，你有行人道嘛，你在机动车道上面嘛，肯定也是违章的嘛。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呢，认定他有一定的过错，那么就减轻了机动车这方面的一个责任。法院同时认为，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被告曹树亮在雨天驾驶，没有降低行驶速度，没有查明前方道路情况，也存在过错。因为我们法律是本身也很明确的，机动车跟行人之间发生交通事故，它首先就是由机动车来承担赔偿责任。那么其次呢，就是说在行人如果也有过错的情况，才会减轻这个机动车的这个责任。所以我们也没有判机动车是全责，那么仅仅是让他承担个50%这样。法院判决被告中国太平洋保险公司李水分公司在交强险和商业三者险范围内赔偿原告607336元。法院驳回了原告其他诉讼请求。一审判决后，中国太平洋保险公司李水分公司提起了上诉，而肇事方没有上诉。根据警方的调查，出事之前肇事货车的行驶速度是68到73公里每小时，在下雨路滑的特殊天气条件下，这个速度还是有点快了，以至于在遇到紧急情况的时候躲闪不及。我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第42条明确规定，机动车夜间行驶或者在容易发生危险的路段行驶，以及遇有沙尘、冰雹、雨、雪、雾、结冰等气象条件时，应当降低行驶速度。法律条文啊，可能平时很多人都不太会关注，但是这些都是经验教训的总结，安全行驶的底线。遵守法律，遵守规则，才是对自己最好的保护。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张老师参与演播室的讨论。观众朋友们，欢迎您接下来继续收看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的其他内容。明天见。